那很多信徒他们就常常会有一些莫名其妙的灾病啊，这里酸那里痛，然后信徒他们自己都不知道为什么吃牛肉真的是会让运气变差，就是吃牛肉会得打让你八卦，我们的运气在行走的时候那个气会被阻塞，那吃牛肉是真的会衰吗？吃牛肉真的是会让运气变差？以灵学来讲的话，为什么我们吃牛肉会比较衰？因为他们在经过被屠宰的时候，他们的灵是惊恐不安的。基本上从我学灵学开始呢，我就有一个认知就吃牛肉会得打让你八卦，我们的运气在行走的时候那个气会被阻塞。当然只要吃肉都是会有相对的共业，牛的灵性呢跟悟性都比猪鸭鱼这些都还要来得高很多。那动物的灵性越高呢，相对的业力当然就会比较重。所以呢，你说不吃牛可不可以帮助考试？那是可以的因为会少一些干扰，然后会让我们心思比较平静。但是说不吃牛就能做什么都顺利吗？当然也没有那么绝对。影响一件事情能不能成，那是有很多很多的面向。那当然就是马德行马德灵就是也要神也要人神明帮助你，但是你自己也要透过自己的努力，然后呢相互配合才能够完成一件事情。这个大部分是你的命格有关就像有的人吃虾子，那有的人大部分都没什么事情，那有的人他吃到虾子然后他就会自愈。那如果你有这三种情况的话，基本上你就不要吃牛肉。第一个就是命带修行。那如果说你本身就是有人告诫你你一定要修佛一定要修道，或者说我自己看到神明看到神佛，我就会不自觉的想要去拜他，可能会流泪，可能有一些感应这些可能就是累世有修行过，或者说有一些道缘的这些人基本上是尽量不要去吃牛肉或者是碰牛肉对自己会比较好。第二个呢，就是八字里面带有魁罡星的人。如果说有时候算命老师呢跟你说你本身命带魁罡就是所谓的魁罡，就是特别聪明的，或者说有能力走大运的如果说你不吃牛肉会帮助你的运势往上提升，那如果说你吃牛肉的话，可能会让你的运势受阻所以有带魁罡的人，一般基本上老师都会提点说你不要吃牛肉。那第三个呢，就是体质比较敏感的人。那有些人呢体质会比较敏感，然后他会感觉到说有动物灵在干扰他，或者说有什么第三空间的在干扰他，像这种人的话就尽量不要去吃牛肉，减少动物灵对他自己的干扰。我们可以不相信，但是我们都要尊重人家。那相对的，如果说我们今天是吃素的，也要尊重其他吃荤的人。那要不要吃牛要不要吃素这都没有对错，一切都只是个人的选择。